本期话题：鲜芦根的功效与作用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芦根呢是一个非常常用的中药，首先呢，它是一个清热生津。清热生津呢，我们讲主要是对比如说肺热咳嗽啊、外感风热这种引起的，比如说发热疼痛、咽喉疼痛、腹赤肿痛或者肺热这种呢，我们用它清热口干口渴，它的效果都是非常好，是清热生津。它一个是清肺热效果比较好，另外呢清胃热效果也是比较好的。对胃热胃火，实际上是清胃火作用呢是非常好，并且它有生津。清热呢，它又不伤，就是说不至于苦寒不燥，它不燥，所以呢它能够达到润的目的，所以的除烦之呕，所以对胃烦热这种效果也是非常好。另外呢，芦根本身它是在水里面长的一种植物，所以呢它本身有利尿祛湿的目的，它还能够利水湿，所以呢它能够就是说这种清热生津的同时呢，它还能够让这种热呢有去处，比如通的小便，对呢就是比如说尿频啊、尿热呀、缩热呀，也可以用它。